说，洗衣机多久清洗一次才合适？你的洗衣机是不是也脏到不敢想？教你3步清洗：一、拧开4角固定螺丝，打开上盖，注意保护两边的水管电线，取出过滤网，清理垃圾并刷洗后装回。2、取走平衡挡板，拿出波轮盘，拧开内筒，固定螺丝，取出内筒，可见里面滋生大量细菌螨虫，仔细清洗内筒，避至干净，再原样装回即可。3、滚筒洗衣机胶圈很脏，可在杯中倒入洗衣粉和小苏打，用热水溶解，抹布蘸去溶液轻擦，污渍即可擦除。用硬币打开右下角抽屉，拧下阀门，冲洗后用抹布擦净，原样装回，最后进行滚筒清洗，将调好的溶液倒入，再加半杯小苏打，放入1块抹布，开启洗涤模式。你家洗衣机有这么脏吗？